啊！你爹都死2天了。作为江城大哥，没想到竟遭偷袭。记住，陈俊谢氏的远攀子弟是爹扯出来的谎。晋永嘉4年，五胡乱华，乱石村。老天爷真会挑地方，这便宜爹靠假冒陈俊谢氏才当上村长。首村系统绑定成功。宿主谢燕，身份乱石村新任村长，当前人口13人。系统功能：每日0点，按村中实际人口每人发放1000银子至虚拟银行。强制规则：村落人口低于10人，立即抹杀宿主。谢烨，老东西死了，朝廷早没了，把你爹藏的税粮交出来，大家分了散伙。散伙？你这不是要我命吗？让我这陈俊谢氏子弟变成胡人的两脚羊？谁还想分粮？谁还想走？站出来！找破席子，把王麻子裹了，扔后山喂狼，然后把村里还喘气的人都叫到屋外，我有话说。开局就杀人，熟悉的套路，在这里不杀人就得死。系统每天13钱银子，第一桶钱，但得有命花。王麻子死了，因为他想让大家散伙，想夺活命口粮。散伙，往哪儿散？南边千里全是乱兵，流民糊涂。你们觉得自己的命比粮食硬，比胡人的刀快？我爹说，咱们是陈俊谢氏的远房，这名头以前是保命的幌子，现在也可以是。朝廷没了，但谢家还在江南，只要村子还在，这名头还在，胡人也要掂量掂量。但眼下最要紧的是粮食，村里还有多少粮？回村长，全村余粮最多还能支撑3日，掺野菜树皮或可5日。苏宁霜，第一个可用之人。好，3日，粮食我去弄。但在我弄回粮食之前，谁要是敢逃，王麻子就是下场。而且我以陈俊谢氏之名起誓，逃一个，我杀你全家。全村若散，我追到天涯海角，也要把你们一个个找出来，祭奠我爹。现在都回去，把能吃的野菜树皮都找来。赵铁山留下，其他人散。村里那把打铁的锤子还能用吗？能。如果我需要你用它来杀人，或者杀想毁村的人，杀胡人，你干不干？不干。好，回去把你的锤子磨亮，很快就要用上了。今日人口13，午夜0时发放13钱。13钱能买多少粮？雁门镇明天必须去，苏宁霜得带上，他懂算账。系统规则是铁律，人口低于10抹杀。现在13人，王麻子死，剩12，必须稳住至少10人。粮食只够3天，去雁门镇买粮是唯一出路。13钱银子大概能买2栋粗宿，省着点够10几人吃半月，前提是能安全买回来。村里人赵铁山能用，但心死大半。苏宁霜目的不明，但有能力，可用需提防。其他人惊弓之鸟。我陈俊谢氏的幌子能唬住村民，能暂时稳住，但去了雁门镇，这身份是保护犯还是催命剑？如果镇上还有官府残留，或有见识商人，未必买账。
但操作的好，或许能换便利。风险与机遇并存，黑道做生意也这样，就看怎么唬，怎么诈。明天带她去，一来要会算账的，二来看看这女人什么成色，如果可用或能成帮手，如果别有心思。午夜零时，今日人口12，发放12钱，当前余额12钱。成色一般，但真银，随用随取，毫无痕迹，妙。这新村长是个杀神，再不走，下一个死的就是咱们。可往哪儿走啊？管不了那么多，往南，一直往南。警告：村落实际人口低于10人，抹杀程序启动，60秒倒计时，59、58、57。什么？跑了2个，绝不能死在这里。48，那对老夫妻。47、46，跑了，往南。追，必须抓活的回来，杀了人口更少。站住！回来！给我滚回去！再敢往前一步，我让你们这辈子都别想安生！我谢言说到做到，现在回去还能活，再跑一步，后果你们担不起。回去，我们回去，别逼我们了。村长饶了我们吧，我们再也不敢了。抹杀倒计时中停，当前实际人口12。差一点，只差1秒。起来，回去，再敢有下次。好险，这系统一点余地不留，人口是红线，是我的命脉，必须尽快增加人口，买粮，稳住现有人，然后必须想办法增加人口，哪怕是绑，也要绑人来。村长，收拾一下，带点干粮，跟我去趟雁门镇买粮。对，你识字会算账，我需要你。好，等我一下。走吧。歇一会儿。村长，雁门镇不一定太平，兵荒马乱，粮价一日3涨，有银钱也未必买得到，买得到也未必能带走。你知道的不少。逃难路上见过听过。我知道不太平，所以才要借陈俊谢氏的事。这事不好借，有人细问就会露馅。那也要他们有命有闲心来盘问。现在是什么世道？胡人随时可能打过来。陈俊谢氏这4个字对他们来说不是一个需要查证的身份，而是一个可以攀附、可以畏惧或者可以加害的由头。乱世里他们没闲心查证，只会衡量利害，不是让他们信，是让他们不敢不信。我明白，到了镇上我看眼色行事。你看粮谈价算账，其他交给我。雁门镇第1关。去，要饭去别处。买粮，叫掌柜出来。嘿，哪儿来的小叫花子，口气不小。我们掌柜也是你能见的，有银钱吗？拿出来看看，没有就赶紧滚。陈俊谢氏，陈俊谢氏，不该问的别问。您稍等，我请掌柜。他信了？半信半疑就够，有利可图，他会帮我们。公子有失远迎，听说您要买粮，家里人口多，需些口粮，不知公子需要多少？如今这光景，粮价可不大好说啊。告诉他要多少。掌柜的，我们要4米或熟米，按现今市价12钱银，可购几盒？要足称，要新粮。
这位娘子懂行，可今日粮价又涨了，12钱，最多移18斗。我若是你，先想怎么把粮换成银子逃命。我陈俊谢氏虽暂居北地，与江南本家联络不便，但也不是任人拿捏的。这雁门镇难道只有你一家粮铺？还是你觉得我谢家的银子烫手？又或者张掌柜是觉得这兵荒马乱的，死个把外乡人，或是失个火，丢点粮食也没人在意？公子言重了，就按前几日的价，12钱银，2绉糙粟足称，绝对新粮。我这就让人给您装车，不，2绉一到，算我给公子赔不是。镇上最近除了胡骑，还有什么麻烦？公子，不瞒您说，这雁门镇如今是3日一小乱，5日一大乱，官府早就跑没影了。现在是几家大户和黑风寨的人轮流看着城门，收点平安钱。黑风寨，北边山里的马匪头子周虎几十号人，凶得很。出城往北，最好跟商队走。多谢提醒。公子慢走，以后常来。后面有人跟着，左边巷口也有一个，右边那个卖讨鞋的，刚才也在看我们。意料之中，财不露白，但我们漏了。张掌柜这么痛快降价，还多给1斗，恐怕不只是被我唬住，更可能是想尽快打发我们走，免得在他店门口出事。或者他本身就不干净。黑风寨周虎、马匪，如果张掌柜和镇上的势力有勾结，那我们的行踪恐怕已经传到马匪耳朵里了。这不是出城的路。现在出城，等于告诉后面那些尾巴，我们是孤身上路的肥羊。先去个地方。铁匠铺。赵铁山说过，他以前在雁门镇有个朋友是开铁匠铺的，兼卖些跌打刀伤药，人还算可靠。打什么？卖药？可是李铁匠，乱石村赵铁山让我带个话。他说，若我来雁门镇，可来李兄这里歇个脚，讨碗水喝，这点心意算是茶钱。进来吧，就一会儿。坐，喝水自己消。李师傅，实不相瞒，我们买了点粮，被人盯上了，想借您这里暂避，想想办法。赵铁山的闷葫芦，自己都快饿死了，还顾得上你们？你们是他什么人？他现在是我村里的人，我是新村长。盯上你们的是地老鼠刘三的人吧？那王八蛋专门在镇子里盯梢找肥羊，然后报给外面的马匪或者溃兵抽成。地老鼠刘三是那个尖嘴猴腮的粮铺伙计。他算个屁！刘三是镇南头赌坊的看场头子，手下养着7、8个闲汉，肯定有他的人。果然如此。李师傅，依你看，我们怎么出城最稳妥？难。刘三的人肯定在几个城门都放了眼线，你们推着粮车太显眼。除非什么？除非你们把粮食暂时存在我这儿，人先空手出去，等风头过了，或者晚上我再想办法给你们送出去。不过粮食不能留在这里，万一你这里也不安全，或者刘三找上门，粮食就没了，而且我们等不起。村里等米下锅。麻烦了，刘三亲自带人来了，至少5、6个堵在巷子口，还有个生面孔，看起来不像镇上的混混，眼神很凶，像是见过血的。李师傅，你这里有没有后门，或者能藏人的地方？屁的后门，藏就这么大点地方，能藏哪儿？那俩肥羊肯定躲在里面，一出眼给篮子滚出来！李师傅，你这铺子怕是不想要了吧？放屁！这是老子祖传的。李师傅，把你打铁的那个大风箱给我搬到门后边，快！小子，你要是害老子铺子没了，老子做鬼也不放过你！风箱对准门口，猛拉！我的眼睛，什么鬼东西？烫死了！不想变烤猪的，就给老子滚！
再往前一步，老子点了这铺子，拉你们一起上路！疯子，这是个疯子，快走！我操！他们暂时被吓住了，但很快会反应过来，这里不能待了，立刻走。小子，不，这位村长，你他娘的是个狠人！李师傅，刚才多谢，但我们得马上出城。你知不知道现在哪个城门防守最软，或者有没有别的出城的路？东门，守东门的是镇北王家的人，王家跟刘三不对付，而且今天下午王家好像有批货要偷偷运出去，守门的都是自己人，hand查不严。东门外面不远有条岔路，一边是去北边你们村的方向，另一边听说最近有黑风寨的马匪活动，你们出了城得赶紧跑，别走大道，钻山沟子。大恩不言谢，李师傅，今日连累你了，这点心意务必收下。哎，我们走，去东门。赵铁山的闷糊涂跟了个不得了的主子。等等，这粮食哪儿来的？有凭据吗？算了算了，赶紧走，别堵着路。好像没人追来。刘三那群地痞未必敢追出城，真正的麻烦是马匪。不走大路，进山，沿着山脚走。有马蹄声，不止一起，从镇子方向来的。好，那边有车辙印，拐进山了。对，妈的，到嘴的肥羊还想飞！粮食不要了，保命要紧，往林子深处跑。跳下去，躲好，别出声。小子，跑得挺快呀，怎么不跑了？就你一个人，那个小娘们呢？好汉，粮食都在这里，放过我们，这些粮食都归你们。粮食老子当然要，不过你小子刚才在镇上挺横啊，听说把刘三那怂货都吓尿了，有点意思。看你也是个狠角色，这样跪下磕3个头，叫3声爷爷，再把那小娘们交出来，老子可以考虑收你入伙，赏你口饭吃。不然，老子现在就剁了你，再去把那娘们揪出来。周寨主，黑风寨的大当家，对吧？归这粮食操素和一条不值钱的命，寨主亲自带人追到这荒山野岭，不觉得太掉价了吗？小子找死！那你说说，什么才不掉价？寨主纵横并北，靠的是刀快马疾，但求的不过是一条活路，一口饱饭。可如今这世道，胡人势大，朝廷崩坏，你们抢掠百姓不过是竭泽而渔。今天抢了我这2食粮，明天再去抢别人，能抢多久？等到百姓死军逃光，或者引来大队胡骑围剿，黑风寨又能撑到几时？小子，你唬我？就凭你拿什么给老子前程？凭我是陈俊谢氏留在北地的子弟，凭我手里有一个村子和每日都能生出的银钱。我知道你不信，但我可以证明，我谢燕虽是远支，但家族使命在身，要在此地收拢流散汉民，建立五保，以抗胡戮。这些粮食就是我给寨主的见面礼，只要寨主愿意，我可以提供更多粮食，每月还有固定的饷银发到你和你兄弟们手上。我谢家在南边还有支持，兵器、盐铁、情报，以后都可能弄到。我需要人手，需要能打仗的兵。周寨主，你和你这些兄弟都是见过血的好汉，与其在山里当流寇，朝不保夕，不如跟着我。空口无凭，你拿什么证明你是谢家人？又拿什么证明你有银子？证明我是谢家人需要时间，但证明我有银子，现在就可以。这5000银子是定金，寨主可以派人跟我回村看看。若我所言不虚，3日后我带足粮食和银钱，在村外与寨主正式见面，商讨合作细节。若我是骗子，3日后寨主尽可带人来屠了我那村子，粮食银钱不还是你的？好小子，老子就信你一回。3天，就3天，3天后的午时，老子带人在你村子外5里那片石潭等着。到时候你要是拿不出让老子和兄弟们满意的粮食和银子，一言为定。哼，我们走。你真的要跟马匪合作，还答应给他们粮食和银子？我们哪来那么多？我们没有，所以要去弄粮食。地上这些捡回去，省着点儿，够撑几天。银子系统每天有，但不够，所以我们需要更快弄到钱，弄到能打退或者控制住周虎的力量。去牙行买死囚。
你到外面找个角落等着，情况不对立刻走，别管我。你小心。干嘛的？买人还是卖人？听说你们这儿有硬货，犯了事等死的。懂行啊，有，不过可都是烫手山芋。你要来干嘛？家里开矿，缺几个下死力气的，活不了几天的那种，正好进去找刘管事，最里面那个黑棚子。丑话说前头，出了这门，死活不管，也别想退。看硬货是要能打不怕死的，最好马上就没活路的。这3个昨天刚从死牢提过来的，原本是北边矿上的奴工，杀了监工和3个守卫，抢了兵器跑出来的，被逮住，本来要就地活埋，被我们东家花钱买了下来。怎么样，够硬吧？什么价？30钱一个，打包买80钱。不过他们伤地不轻了，你买回去是死是活能撑多久，看你自己本事。而且这些人野性难驯，弄不好先把主家杀了。太贵，他们是死囚，我买回去是搏命用的，说不定明天就死了。10钱一个，30钱，我全要了，现钱。10钱？你打发叫花子呢？至少25。那算了，我去别家看看，或者买几个老实点的流民。等等，20，最低21个。15，最多15一个。而且我现在没带那么多现钱，只能付定金，剩下的过2天，人还活着，我来付清。定金多少？10钱，3个人，我先带走，3天后我来付。成交。不过小子，咱们得立个简单的字据，按手印，3天后你不来付钱，或者人死了跑了，这定金可不退。而且我们牙行可要找你说道说道。可以，跟着我走，给我卖3天命。3天后，如果你们还活着，我给你们自由和一笔安家的钱。如果你们现在想反抗，或者半路逃跑，要么被他们打死，要么被我打死，选吧。人我带走了，3天后见分晓。你们3个叫什么？以前是干什么的？我叫谢燕，乱石村的村长。不是让你们当奴隶，是让你们帮我打仗，打马匪，也可能打胡人。3天后会有一伙马匪来我的村子，人数大概10几个，有马。我要你们帮我打退他们，不用你们拼命到死，但必须听我指挥，拿出你们杀监工的本事来。就凭我们3个，还有你这个毛没长齐的村长，去打10几个有刀有马的马匪，你当我们是傻子？所以你们觉得被我买回来，等着被活埋更有活路，对吗？既然觉得跟我走是活路，那就拿出走活路的样子来。抱怨、怀疑能让你活下去吗？在矿上杀人的时候，你们也这么多废话。怎么打？这一仗如果赢了，你们3个，我立刻解除奴籍，还你们自由身，并且每人再给5钱银子作为安家费。是去是留，随你们。如果你们想留下跟我干，以后按月发饷，有饭吃，有衣穿。真的，赢了就给自由和钱。我谢燕说话算话，但如果输了，或者你们中途反水，干！赵师傅，这3位兄弟是我请来帮忙的，有马匪要来，有马头目叫周虎，是个硬茬。刀不够，你们杀监工抢的兵器呢？被抓时被收缴了。赵师傅，如果材料够，3天时间能打出几把像样的加长加重柴刀，或者结实的铁矛头。连夜赶工，最多3把像样的刀，5、6个矛头，再多炭也不够。好，就3把刀，6个矛头，木柄村里找。这3天吃喝我让人送最好的过来。苏宁霜，你负责调配粮食，确保赵师傅和这3位兄弟，还有村里所有出力的人，每天至少2顿干的。你们3个今晚好好休息，吃饱，明天听我安排，熟悉村子地形，准备迎敌。黑牛，你看起来最壮，到时候你和我还有赵师傅，可能要做最危险的事。村长，先吃点东西。赵师傅那边炭火已经升起来了，那3位安排在村口的空屋里，我让王婶送了吃的。村里人情绪怎么样？很害怕，尤其是看到那3个，但听说有马匪要来，更不敢逃了。恐惧有时候比忠诚好用。粮食还够撑几天？按现在的消耗，加上赵师傅和那3位的，最多4天。抚恤的钱我有，粮食打赢了，周虎那里或许有，先顾眼前。马匪黑风寨的周虎，3天后的午时会来我们村，人数大概12、13个，有马有刀。哈，没用，逃跑更没用。王麻子怎么死的，你们都看到了。离开这个村子，外面是成千上万比周虎更凶的胡人乱兵，留下拼命还有活路。这3位好汉
是我请来帮我们打仗的，他们每一个都能以一当三。还有赵铁山赵师傅，当年是并州军的汉族，杀过的胡人不比马飞少。这一仗不白打，所有参与守村出力的，无论男女老少，事成之后每人赏50文钱，战死的服训3方银子，受伤的村里管制。村长，我们能干啥？老人孩子去后山多捡石块，妇人赶制草绳，会木工的跟着我去砍树做绊马索，加固村口木栅栏。所有青壮听赵师傅和这3位好汉指挥，练习怎么用长矛捅人，怎么躲马。村子就2条路能进大车马，周虎有马，大概率走前门。这里土墙最歹，这里是个拐角。你们的任务最重，马匪冲进来肯定会先找领头的杀，我会在前面吸引注意力。你们3个和赵师傅必须盯死我指定的位置，把冲进来的马匪截断分割，然后干掉，明白吗？杀人我在行。我跟着黑牛哥。别怕，怕就会死。想想3天后的自由和银子。装备有了，士气勉强有了，计划有了，但还缺一点，让周虎必须按我们节奏走的饵。这么多银子，你哪儿来的？把这些银子分成3份，1份5钱，用破布包好。明天一早，让王婶不小心在村口跟人闲聊时说漏嘴，就说我谢燕为了犒劳大家守村，已经把江南本家刚运到的赏回发下去了，人人有份。你要用银子当诱饵，让周虎谦信你真有财力，更想攻进来抢。周虎是匪，求财，他看到我们真有银子，会更拼命，但也更可能轻敌。我们要的就是他急。这份是预备的赏钱和抚恤，你收好，战后按我承诺的发。尤其是黑牛他们3个，如果活下来，自由和安家费当场结清。这5钱是我明天要带在身上的，如果情况有变，或许还能用来谈或者买命。明天打起来，你带着村里的老弱躲到后山那个山洞里，无论听到什么声音都不要出来，除非我或者黑牛去找你们。你有多少把握？打仗哪有100%的把握，不过是搏命而已。我算计了能算数的一切，剩下的看天意，看谁更狠，更不怕死。周虎，希望你对前程的渴望能压过贪婪。头儿，那小子不会耍我们吧？或者跑了？跑？他能跑到哪儿去？头儿，打听清楚了，昨天开始那村子就在折腾，又是打铁又是砍树的。今天早上还有个婆娘在村口嚷嚷，说那小村子发了什么江南来的赏银，人人有份儿。哼，有准备，一群泥腿子能准备出什么花样？正好，传话，不等了，直接去村子。老规矩，冲进去抢钱抢粮，男人杀光，女人，嘿嘿，弟兄们，吃香的喝辣的就在眼前，跟我冲！来了，马匪来了，好多把，好多人！乱世村的爷们儿，想想你们身后的爹娘婆娘，马匪也是人，挨一刀也会死。今天不是他们死，就是我们亡。赵师傅，黑牛，准备！有这么点玩意儿，给老子撞开！下马，发过去！先宰了里面顶门的人。放！我的眼睛！妈的，有埋伏！给我用刀砍开撞拦！周寨主，这就是你黑风寨的好汉，不过如此嘛。现在退去，我还能当你是个朋友。再进一步，明年今天就是你的忌日。就2个能打的，宰了他们，给老子冲！宰了他们，赏银3倍！赵师傅，低头！老子找死！好小子，我看你了。周寨主，现在退还来得及，就算你杀光我们，你这些兄弟还能剩下几个？值得吗？周寨主，我谢燕说话算话。我说过，想给你和兄弟们一条更好的活路，不是骗你。为了这点银子，死这么多人，值吗？你是想当一辈子朝不保夕的马匪，还是想带着剩下的兄弟有个窝，有口安稳饭？
甚至将来能挺直腰板，杀葫芦搏个出身。小子，你画饼的本事不小，可老子怎么知道跟你回去不是被你吞了，或者当炮灰？我若要吞你，刚才混战时，我大可让村民放冷箭先射你。我若要你们当炮灰，今天这一仗就不会让你们死这么多人。我要的是能打仗的兄弟，不是一次性消耗的牲口。你看看我们也快打光了，但我们为什么拼？因为这是我们唯一的家，没了就什么都没了。周寨主，你若带兄弟们入伙，从今天起，乱石村就是你们的家，有我谢燕一口吃的，就绝饿不着你们兄弟。每月饷银按时发放，战死抚恤，一分不少。这是我谢燕以陈俊谢氏先祖之名立的誓，若违此事，天诛地灭，不得好死。老子信你一回，还愣着干嘛？把还能动的兄弟扶起来，咱们入伙了。我们赢了，先救我们的人，还有他们的人。烧水四步条。周寨主，让你的人帮忙把战场清理一下，我们的人和你们的人分开安置，死去的兄弟挖坑好好埋了，立木牌，受伤的全力救治，粮食先紧着伤员和干活的人吃。谢村长，我周虎服了，以后我和我这几个兄弟听你差遣。放心，我会让村里懂草药的王伯尽力救他。你们3个答应你们的，我现在就兑现。黑牛、瘦猴、大壮3位壮士助我乱石村击退马匪，功不可没。依约还其自由身，每人赏安家费5钱，去留自便。黑牛愿留下孝庄村长，求村长收留。我也留下，我能干活，能打仗。好，从今往后，你们就是我谢燕的兄弟，是这乱石村的一员。周寨主和诸位兄弟，既然入了伙，便也都是我乱石村的人。以前的事，既往不咎，以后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我们这边战死4人，重伤3人，包括瘦猴，轻伤几乎人人都有。赵师傅腿伤需静养。马匪周寨主这边战死8人，重伤2人，轻伤4人，现存能行动者，连周寨主在内，共5人。死去的兄弟名字都记下来，明天好好安葬。抚恤我们的人，每家3钱银子。周寨主这边战死的兄弟也一样，3钱银子抚恤。谢村长，我替死去的兄弟谢谢你了。既然是一个村子的人，就该如此。重伤的兄弟全力救治，用药用粮优先保障。村长，粮食就算加上从马匪那里缴获的，也只够全村现在16口人吃5天，还是省着吃。药品几乎没有了，瘦猴和另外几个重伤的，恐怕5天够了。周寨主，你对这附近最熟，哪里能最快搞到粮食和药材，却掠百姓除外？要说粮食，最近的还是雁门镇。但经过上次张胖子肯定警惕了，药材镇上药铺有，但贵。除非什么？除非去鬼市。北边30里，黑风山和雁门山交界的一个山谷里，每逢朔月之夜子时开市，去的都是见不得光的人，卖的东西也杂，粮食、兵器、药材、人口都有。但那里鱼龙混杂，规矩就一条：钱货两清，出门不认，生死自负。鬼市可以用银子直接买。对，只认金银和以物易物。好，明天晚上我们去鬼市。周寨主，你挑2个机灵、伤势不重的兄弟跟我一起去。黑牛，你伤重，留下看家，协助苏宁霜和赵师傅稳住村子。我也去。赵师傅，你的伤死不了，打铁认得好铁，鬼市可能有。好，那赵师傅也一起去，但务必小心。苏宁霜，村子就交给你了，紧闭门，小心戒备。是。今日人口结算16人，发放16钱，当前余额16钱。16钱，要精打细算。鬼市希望能有所收获。另外，人口上了16，暂时安全，但要想发展，还需要更多。苏米家比雁门镇黑市还高3成，多是营救粮。村长问了几家，掺沙
药材倒是有一些金疮药和常见草药，价格也贵，但比镇上好弄。买够治疗重伤员的药材，优先救瘦猴和咱们重伤的兄弟。粮食买2担应急，要相对好的。剩下的钱，看看有没有成色好的铁料或者情报。情报？这里鱼龙混杂，消息也最灵通。我需要知道北边胡人，还有魏郡一带最新的动向。老丈，打听个事儿，听说北边那位石将军最近动静不小。客官想问哪方面的动静？抢粮、抓人，还是打城？打城，特别是往南边的。傅口训那边过来的商队说，截胡的大股骑兵半个月前就在胡杆一类聚集，抢够了粮草，看方向不是往北边，就是往东边。快了，就这几天的事儿。东边那个村子，知道吗？冉家村知道，有个叫冉瞻的，挺能打，聚了110号族人自保，不过悬。按计划，快买，买完立刻走。鬼市之行，胡人大股骑兵在胡关集结，魏郡内黄的冉家村危在旦夕。冉真，魏郡内华人，勇武善战，在乡里颇有威望。截胡石勒的大军即将攻略魏郡，冉家村首当其冲。历史上，他本该被俘。我想去救他，把他和他族人接来乱石村。村长，魏郡离咱们这儿几百里地，路上全是兵荒马乱，咱们这点人，这点伤兵去救人，别把自己搭进去。周寨主说的对，硬闯不行，所以我们不能带大队人马，只能精干小队，轻装快行，绕过战场和大谷胡祠，目标只是冉参一家和其核心族人，关键在于快和准。周寨主，你对并畿一带地形熟，我们需要一条最快、最隐蔽的路线往返，而且我们需要马。鬼市能不能搞到马？不多，3、4匹就行。走山间猎道，费一路，能避开大部分官道和关卡。马，鬼市有倒卖军马、驿马的，但价高，而且不好伺候。钱我想办法，马必须搞到，至少3匹，人也不能多。我、你、黑牛、赵师傅腿上未愈，留守村子，苏宁霜统筹内务，我们3个轻装简从，速去速回。太危险了，就你们3个。人去多了反而显眼。我们不是去打仗，是去接应逃跑。周虎熟路，黑牛能打，我负责交涉和决断。够了，我们离开期间，村子就交给你们了。紧闭门户，加强巡逻，尤其小心溃兵和小股马匪。粮食应该能撑到我们回不来。万一我们回不来，苏宁霜，你带着剩下的人往南边深山转移，尽量活下去。妈的，干了！老子这条命是村长你捡回来的，陪你走一趟刀山火海又如何？路线我想办法，马我去鬼市找老关系，砸锅卖铁也弄来。我的铁锤你用。赵师傅，锤子你留着守村，给我打把趁手的短刃就行。我们这次用不到重武器。明天就能出山进入魏郡地界，不过那边平原多，更容易遇到胡骑的游哨，咱们得昼伏夜出。黑牛感觉怎么样？伤盖世吗？不碍事。有人，马蹄声不少。是截胡的探马游骑，看来石勒的大军真的不远了。加快速度，我们必须赶在大军合围之前。不好，来晚了。村长，那边肯定是冉家村，看火势，胡人正在攻打，咱们去是送死。周虎、黑牛，你们留在这里接应，我靠近看看。如果情况不对，我会立刻撤回。如果我1个时辰没回来，或者村子被攻破，你们自行撤回乱石村。
突围！接应你的人在南边河边，护着我妻儿，跟我向南冲！夫君，放下我，你们走。闭嘴！要死一起死！谢，冉班兄弟，上马，跟我们走。恩公，救命大恩，冉战没齿难忘，请受冉战一拜。不知恩公高姓大名，为何冒险相救？冉战兄弟请起，我叫谢燕，并州北部乱石村的村长。久闻兄弟勇武仁义，在乡里庇护百姓，如今胡土肆虐，我立志收拢流散汉民，共抗胡齐。得知兄弟有难，特来相见。若兄弟不弃，可携家眷族人随我回北安，共图存续。谢村主高义，冉们这条命是您救的，我冉家上下几十口人的命也是您救的。从今往后，冉们和族人愿效犬马之劳，追随村长，但有所命，万死不辞。这位是谢燕谢村长，我们的救命恩人，以后谢村长就是我们的主公，大家快过来拜见。都是苦命人，不必多礼。此地不宜久留，胡兵可能天明后搜山，我们稍作休整，立刻返回北安。主公，我们北安村如今有多少人？战力如何？算上你们，大概30口人。能战者，原有赵铁山、周虎和他4个兄弟，黑牛、大壮，加上村里几个后生，再算上你带来的兄弟，凑个20来人的战兵队伍，问题不大。村子刚打退一波马匪，工事还算齐全，粮食暂时也够，但未来胡人肯定还会来。村长放心，冉木和族人一把子力气和胆气是有的，守村杀胡绝不含糊。乡亲们，这几位是魏郡来的好汉，冉瞻兄弟和他的家人族人，从今往后，他们就是我们北安村的人了。大家伙儿都是一家人。当日人口结算31人，发放31钱，当前余额充裕。31钱一天，总算宽裕些了，但距离真正的安全和发展还差得远。永嘉之乱的消息恐怕就在路上了。海壁站稳！没了，全没了！洛阳，匈奴留要攻破，天子被俘虏了，天子被人杀，王公大臣死了好几万，胡人在城里杀了好多人啊！洛阳陷落，天子被俘！天啊！快走，南逃！赶紧南逃！别乱，都别乱！哭什么？怕什么？洛阳陷落，天子蒙尘，我比你们更痛心。但这难道不是早就该料到的事吗？难逃？你们以为逃到江南就安全了？看看这一路倒闭的尸骨。没有朝廷，没有军队保护，你们就是胡人眼里移动的两脚羊。就算侥幸到了江南，你们这些北方流民，无根无皮，能有什么好日子过？但我们有这里，北安，这是我们一砖一瓦用血和命守下来的地方。这里有强，有粮，有愿意一起拼命的兄弟。我们有赵师傅这样的百战老兵，有冉瞻兄弟这样能从胡人大军里杀出来的好汉，有周虎兄弟这样熟悉地头、敢打敢拼的豪杰，还有黑牛这样忠心耿耿的兄弟，更有你们每一个为了活下去敢拿起刀枪的北安人。外面的人顾不上我们了，远方的命令也到不了这里，那又如何？
从今天起，我们北安人同心同力，守住自己，救下自己。我们不等天，不等地，也不等迟迟不到的援手，我们就靠自己的双手、身边的兄弟和这座大家一起守下来的北安城。我谢燕以北安村长之名立誓，只要我活着，北安就在。胡人想进来，就得从我们所有人的尸体上踏过去。想活命的就给我挺直腰杆，握紧刀把子。从今天起，没有禁军，只有北安军。我们的命，我们自己争。北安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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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北安军。人心暂时稳住了，但更大的暴风雨即将来临。北安军正式成立，谢燕自任统帅，赵铁山兼前军指挥，周虎右军指挥兼探头队长。再来，站稳！北安收容汉民，攻抗胡人。系统每日所得几乎尽数投入战备。何处设暗桩？何处留假路？赵大妈，准备设暗桩，豪叔准备假象。是。头儿，看旗号，是截胡突发部的，人太多了，起码500骑。我们看清楚他们的动向。走，冲我们来的，快抄近路回村报信，要快！孙琦，去啊！去啊！村长，胡骑500。突发部的截胡朝着咱们这边来了，最迟后天5时必到。该来的终于来了，500骑，比预想的多，但也在估算之内。怕吗？怕个鸟！正要为魏郡死去的乡亲报仇。妈的，拼了！村内存粮箭矢，可供坚守半月，但兵力悬殊，不能硬守城墙。赵师傅、冉军、周虎，按我们之前推演的第2套方案准备。苏宁霜，立刻组织老弱妇弱携带3日口粮入后山密洞躲避，其余所有轻装，包括半大孩子，全部发放武器，准备迎敌。这一仗将决定北安存亡，也决定我们每个人的生死。我们没有退路，唯有死战，方有生机。告诉所有北安军的兄弟和愿意拿起武器的乡亲，守我北安，为我汉土，杀！守我北安，为我汉土，杀！战死27人，重伤失去战力15人，其余人人带伤，箭矢耗尽80%，火油用完，滚木落石所剩无几，存粮还够5天。胡人伤亡如何？我看他们抬下去的，少说70、80具尸体，伤者更多。明日再来，定叫他们有来无回。他们明日必全力破城，我们守不住。周虎，你白天袭扰，可看清他们主营位置，粮草、马匹大致集中在哪儿？主营在村子北面1里那片背风坡下，抢来的东西和马匹大都集中在主营西侧，看守不算特别严，守是守不住了。要想活，只有一个办法，趁夜主动出击，端了秃发鹤骨的老营。他们今天猛攻1天，死伤不少，士气已挫。我们惨，他们更想不到我们敢夜袭。目标不是杀光他们，是杀了秃发河谷，烧了他们的粮草辎重。胡人群龙无首，必乱，一乱就有机可乘，甚至可能溃散。我去，同去。妈的，刺激！算我一个。好，我们5人再挑20个伤势最轻、最不怕死的兄弟，不带弓箭，只带短刃、火札、引火之物。子时出发，直扑秃发行谷大赵。记住，
目标只有一个：突发航谷，得手立刻放火制造混乱，然后撤回，绝不可恋战。我们若成功，胡营大乱，你见信号，立刻带所有能走动的人从后山密竹出村，向东南黑风岭方向转移。我们在第2汇合点见面。我明白了，你们一定要回来。赵师傅、周虎，解决门口。冉瞻、黑牛，跟我进去。其他人散开，听到帐内动手，立刻四处放火，越大越好。突发侯谷已死，北安天兵在此，降者不杀。我们赢了！乱石村已成过去。从今日起，这里是北安堡，我们的路才刚开始。郎君，此子年不过若刚，竟能在此绝地贿赂如许人心，整军精武，竟然有法。有趣，更有趣的是，他顶着陈俊谢氏的名头，我谢家何时在并北留下这么一支远房？在下陈俊谢坤，游历北方，听闻北安堡力抗胡齐，保境安民，心向往之，特来拜会谢堡主。原来是本家叔父驾临，谢县有失远迎。贤侄不必客气，本家二字说来惭愧，永嘉南渡，族中仓皇，许多支系星散，不知贤侄这一支是素自哪位先祖？不瞒叔父，家祖原是元康年间因事迁往并州为吏，后天下渐乱，便滞留于此。至于族谱，家父在世时曾言，早年宅典遭兵火，谱牒尽毁，止于口传。原来如此，贤侄以弱冠之龄领袖群伦，于胡尘之中辟此净土，更镇斩胡修，实乃少年英雄。不知贤侄对如今天下大时有何见解？对北安日后又有何谋划？谢堡主，陈俊谢氏的族谱，单是玄辈往下，便有312人。你既然自称是谢家北支一脉，不妨说说你祖父名讳，那一支的堂号又是什么？谢先生，明人不说暗话，我若说族谱和信物都在胡人南下时烧了，你信吗？这天下冒充皇亲国戚的都有，但冒充我陈俊谢氏的，你还是头一个。你可知，在江东冒认氏族高门是凌迟的死罪？我只需一封手书传回江南，北安堡顷刻间便会被天下人当成欺世盗名之徒。届时不用胡人动手，江东的讨伐军就能将这里夷为平地。谢先生，您跟我谈死罪？您自己来看看，在这个颠倒错乱的人间，寻常百姓每天如草芥般被践踏，连喘息都成了罪过，忍饥受冻，无处容身。这就是您口中高墙之外的规矩。我身上没一滴谢家的血，没错，我是个骗子。但我借谢氏之名，是为了给这群绝望的汉人一个活下去的旗帜，给他们一个敢于拿起刀枪对抗虎狗的胆气。
江南谢氏失礼传家，却弃守北地，龟缩江左。我一介草民冒名顶替，却在此收容流民，镇斩胡书。谢先生，您饱读诗书，您来评评，孰真孰假，孰对孰错？贾明头真行事，我谢家锦衣玉食，确实养不出你这样满身血气的枭雄。你是个疯子，但也是个让人敬佩的疯子。谢先生过誉，那么您打算如何？是揭穿我，还是杀了我？揭穿你，让这几千浴血抗敌的义军弟兄重现绝境。我谢坤虽不是什么圣贤，但还不至于迂腐到这种地步。这名头我代表不了整个江南谢氏，但我谢坤这一支，今天起就借给你。对外，你依然是我谢氏北支遗落的麒麟子。谢先生高义，这份雪中送炭的情，我北安堡记下了。别高兴得太早，江东门阀错综复杂，我能给你的只有隐秘的支持。凭此物，你可以动用谢家在涿州、荥阳一带隐藏的6处暗桩货渡，你可以用它们获取钱粮和情报，但切记，不可暴露你我之间的真实交易，更不可卷入江东的党争。一旦你败了，谢家会立刻与你撇清关系。成交。北安会成为插在胡怒背后最锋利的一把尖刀，也会是谢家在北地最硬的盾。只要我谢燕活着一天，胡人铁骑就休想饮马长江。主公，但咱们现河底子渠道是好事，将士们的兵器卷了刃都没铁打制，过冬的御寒衣物和金疮药更是连个影子都没有。是啊，最要命的是盐，咱们的盐底子最多还能撑半个月，不吃盐，弟兄们连拿刀的力气都没有。打铁还需自身硬，谢坤给的是商路，不是良方。怎么把这商路变成活命的物资，得靠我们自己去趟。您说，这些南来北往的商路和货站，你比这屋里的所有人都懂，你有什么想法？大胆说。主公，江南世家皆是重利轻义之辈，谢家货站的掌柜也未必完全听命于谢坤，我们不能把命脉全攥在别人手里。我出身吴郡苏氏，虽因遭奸人陷害，家道中落，家破人亡，但苏家在水陆漕运和黑市商界还有一批死忠。只要主公拨给我以启动资金，我愿立下军令状，亲自打理这条暗线。明庙上，我用苏家旧部建立一条只属于北安堡的南北走私网。我不光要给北安搞来盐铁钱粮，我还要把江东的情报网铺到健康的朝堂上去。好，我把救全堡最后的散黄金全交给你，我不管你用什么手段，黑吃黑也好，走私也罢，我只要结果。我要源源不断的盐铁和江南最准确的动向。北安的父老乡亲们，打退石虎的先头部队只是我们活下来的第一步，但要想在这乱世里永远不再任人宰割，咱们就必须彻底脱胎换骨。从今日起，北安废除一切流民旧习，复演的军功授田，咱们实行军功授田制。什么是军功授田？那就是不论出身，不论贵贱，只要你敢在阵前杀敌，砍下一颗胡萝首级，赏良田1亩，白银2两，免赋税3年。杀得越多，赏得越重，立下大功者，封将次第。同时设立4曹，苏宁双领护曹与仓曹，总管钱粮民政；赵铁山、冉真领兵曹，主抓练兵，选拔全城良将，设公曹，专治军械。我要让北安成为一座真正的铁血堡垒。末将领命。主公，外围急报，西北30留外的赵家村出现一股200人的结狗游骑，他们正在杀人放火，抢掠粮草和女人。拿了北安的规矩，就得干活。兵曹听令。这是咱们军改后的第一战。冉瞻、周虎带500精骑出城，给我把这股结狗嚼碎了咽下去，一个不留，把汉民和物资带回来。杀尽虎狗，回来换你们的田产。大将领命。停下！有诈！全军结阵！哈哈哈哈！汉家2脚羊果然上钩了！哈哈哈哈！石虎大将军有令，全歼北安骑兵，放箭！
周虎，你带200兄弟往回突围，老子带人断后。放屁！北安军规没有抛弃兄弟的种，要死一起死。好，那就跟这群杂碎拼了，杀一个够本，杀2个赚1个，给我冲！主公，冉战兄弟快撑不住了，咱们快冲锋吧！冲个屁！敌众我寡，正面冲就是送死。呼延豹把兵力全压在前线，包围冉进，他的后背是个空壳子。把刚才沿路收集的干草和火油全给我拿上来，点火，顺风给我烧过去。我们起火了！北安军听令，给我把这群胡狗往火里赶，一个活口都不留！主公来救我们了，兄弟们，反击！江南急报：10日前，长安沦落，陛下出降，已被匈奴刘耀掳往平阳，西晋亡了。这一天，终于还是来了。从今日起，北方万里河山再无晋室旗帜，但汉家的天不会就这么塌了。江南还有司马睿，但远水难救近火。在这北方，在我们脚下，北安还在，我们就是汉家在北地的天。立刻将消息通告全保，告诉所有人，朝廷没了，皇帝没了，但我们还在，北安军还在，北安就是家。愿意与我们同生共死的留下，想南逃的，我谢燕绝不阻拦，甚至发给陆良，但留下的就要有把命交给北安，交给身边兄弟的觉悟。打开宝门，竖起大旗，通告四方流民溃军义士，北安收容一切不甘为奴的汉人，只要还有一口气，还能拿得动刀枪锄头，北安就有你一口饭吃，一块地种。乱世之中，人口是最宝贵的资源，也是最沉重的负担。我要抢在胡乃卡扫荡，其他势力崛起之前，尽可能多的吸纳力量。这远超预估，3日之内，宝阿已聚集不下5000人，而且还在存粮。粮食问题等下说，先看人。赵师傅，看出什么了？人群里有溃兵，带刀的不止一伙，眼神不对。对，还有地痞混混。更麻烦的是，好几股人明显自成一体，有领头的在偷偷打量咱们的城墙和兵力。意料之中，乱世最不缺的就是狼，我们不能让狼混进羊群。传令，开侧门，但只开一条缝，竖起牌子，公告全城并小谕流民，入北安者需登记造册，听从安排。有记忆者、青壮者优先。入城后，敢有趁乱劫掠奸淫、散播谣言、煽动闹事者，立斩；敢有私藏兵力、抗拒边管、结党营私者，敢有胡人探子混入者，诛全族。交兵器，老子们刀口舔血惯了，兵器就是命，交了兵器，任你们宰割吗？北安规矩：入城交兵，统一保管，用时发放，抗命者迎同匪类。规矩就是规矩，没有任何商量余地。嘿，好大的规矩，老子偏不交，你能奈我何？我说过，入城规矩，抗命者立斩。现在我改主意了，现在放下兵器，登记入城，按北安律量行事，可活。再敢有变动，继续加快速度。天黑前必须让所有人都进来，尸首拖去后山埋了，脑袋挂在侧门外示众3日。5日，共计接收流民11400余人，已初步登记造册9000余人，识字者不足50，其中可用青壮约3000，有各类匠人127人，识字者不足50。成立护曹，这是北安城第一个正式行政机构。苏宁栓，你总点内务，必须完成全部人口的初步编户，以10户1甲、10甲1里划分区域。无主荒地按丁口劳力优先分配开垦，在堡内空地搭建简易营房，
是。王伯，你牵头成立异域，全力防治疫病，这是眼下第一要务。兵仓之事刻不容缓，赵师傅总领，冉瞻、周虎副职，从3000青壮中选拔1500人，补入北安军，使全军达到1800人，严格操练，淘汰老弱，其余青壮编为屯田营、弓箭营，半日操练，半日劳作。黑牛，你的亲卫队扩充至200人，专司堡内巡逻、缉捕、宿监。成立匠作营，集中所有匠户，统一管理，分配活计，优先打造农具，修树兵器，建造房屋。诸位，北安已非昨日之宝，从今日起，这里是北安城。我等所行，是为在这乱世，为身后万余汉民杀出一条活路。功过赏罚，我谢燕绝不含糊。懈怠、贪污、弄权，怀有二心。诺。冲锋阵，北安城。今日又清查出3个可疑之人，似是北边来的探子，已处置了。南面谢氏货站传来消息，下一批药材和铁料10日后可到。知道了，我们还能撑多久？粮最多2月，若秋收顺利，新垦地明年夏粮能接上，或可度过，但前提是没有大灾，没有大战。暴风雨前的宁静，我们得用这最后的时间，把城墙筑得更高，把兵练得更狠，把粮存得更多。去速秋收，新垦地产粮加上购入，现存粮可支全城半年。城内工坊可自制大部分农具、寻常兵器，箭矢充足，盐、铁大租仍依赖输入。北安军2000，皆披甲，10日一操，战力可观。屯田兵3000，农闲操练，可守城。探搜已放置100里外，周边100里内已无城谷胡骑匪患。然据探，西北方向昂200里，府口汛附近出现大队胡骑调动痕迹，似在集结粮草，疑是后赵有所动作。兵力多少？目标为何？看不真确，烟尘很大，起码数万之众。看方向不像是冲我们，更像是往东打邺城、魏郡那边，但也保不齐是疑兵。数万大军，绝非现在的北安能正面硬抗。城主，葫芦若来，我们平城先手，未必怕他。守是下策，数万大军围城，我们耗不起，必须让他们来不了，或者不敢来。他们若真想东进，粮草辎重必走近道，山路崎岖，大队难行。若其粮道被断，袭其粮道，那可是在葫芦大军眼皮底下，深入数百里，太险了，才有一线生机。冉瞻，你敢不敢？有何不敢？末将愿往，只需精兵1000，必焚其粮草，乱其军心。周虎，你与冉真同去，你不救匪，最熟山间猎道，此行不为杀敌，只为放火，一击即走，绝不恋战。得令。赵师傅，你总督全城防务，加固城墙，多备守纪，做足死守之态，迷惑狐毒。苏宁霜统筹物资，尤其是火油、硫磺等引火之物，尽数调拨给奇袭队，同时动员全城，准备应对最坏情况。此战关乎北安存亡，守城是盾，奇袭是矛。盾要固若金汤，矛要一击必敌。各部依令行事，北安危亡在此一举。诺。赵师傅，城防就交给你了。胡人大军弱智，不求歼敌，只求好奇锐气，拖住他们。每一日都是给冉让他们争取的时间。黑牛，亲卫队分成明暗2部，明部随我巡视，暗部盯紧城内，尤其是心腹之人聚居区和几个仓库。大战之际，最易生内乱。禀将军，江南600里加急，江东朝廷遣散骑侍郎谢尚为使者持节北上劳军，现已过淮水，不日将抵达我北安。看中间那几十辆大车，吃折最深，定是主粮。地形选好了，就前面那个拐弯处，路窄，两边坡陡林密，我带人摸上去，你带主力直冲粮车，等信号一起。动手！
线，撤！将军，不好了！腹口县粮道遭汉人精锐偷袭，押运兵马全军覆没，数百车粮草尽数被分。什么？何处来的汉狗？多少人？看踪迹，约1000人，极其悍勇，稍晚急走，追之不及。看方向，似是西北边。将军，大军存粮只够10日，若分兵往西北剿灭此敌，恐邺城守军趁机出城反击，两面受敌。若不剿，大军断粮，不战自库啊！将军，不好了！匈奴先白遭汉人精锐偷袭，辎重马匹全被覆没。传令，前锋变后队，后队变前锋，大军拔营，转向西北。老子要亲手屠了那老屎北安城！北安的将士们，看清楚了，这就是踏破我们家园的葫芦大军。战事逼近，不是因为我们退让不够，而是因为我们仍在这里守着城，就是他们必须越过的藩关。冉明将军已焚其粮草，断其根本，汉家土地虽远必守，侵我疆土者杀！杀！石虎大军停在3里外，确认是石虎本部，兵力不下5万，其中披甲战兵估计过万，撞车、云梯正在赶制，最迟后日必将猛攻。我们箭矢充足，滚木60可支3日，火油所剩无几，存粮若按战时配抵，可支4月。但若城墙被破，城墙不会破，至少不会轻易被破。赵师傅，守城布置如何？我守北门正面，冉瞻部守西门，周虎部守东门，黑牛协防并统领预备队，墙头遍布狼牙拍，壕沟内部铁骑离。敌军若已夫，必遭重创。围郡其炮车与绝地道。炮车射程有限，我们墙后可抗一时。绝地道需提前在城内相应位置埋岗听音，并挖好反制。此事，苏宁霜，你组织城中老弱妇孺协助，告诉全城百姓，此战无人可置身事外。诸军，北安存亡，拜托了。领命。告诉百姓，最迟明日将最后一批存粮做成干饼，分发下去，之后杀马。马杀光了，骑兵就……人若没了，要马何用？照做。村长，冉门他们有消息了，被胡人游骑咬住，无法直接回城，似乎真的不多了。这几日，胡兵已经开始阻杀随军牲畜，敌军也在杀马，双方都在拼最后一口气。而且他们后方30里又来了一支运粮队，护卫不多，但路线隐蔽。运粮队多少人？何时经过何处？约500人换练，未能出声好知晓。约500人押运100辆车，明晚子时必经黑风谷，那里地势险。我们若从城中密凿出西兵，这是我们最后的机会，没有第二次了。石虎粮草将尽，这支运粮队是他的命根子，我们必须劫了他，或者烧了他。但城中能战之兵，仅余黑牛亲带卫队200，赵师傅手下老兵300，周虎探后数十，合计600人，且人人带伤疲惫。600对500押运，且有地利可战，但需速战速决。若被缠住，或敌军大队来援，所以这600人必须全部出动，由你亲自率领，周虎为向导，黑牛为先锋，务必全歼护卫，烧毁粮车，一粒米也不留给石虎。而我会留在城中，明日我会再将城头竖起我的大旗，亲自擂鼓，做出决死守城，甚至准备出城怒袭的假象，吸引石虎全部注意力，让他无暇他顾，
不可！太险！你若有事，北安顷刻击溃。这是军令，没有更稳妥的办法了。我们耗不过石虎，唯有行险一搏，烧其粮草，乱其军心，或可迫其退兵。赵师傅，你的任务最重，必须成功。我把赵师傅交给你了，我留下护你。不，你需要去。你够狠，够快。劫粮之后不必回城，若见城头火起3柱，你就带着剩下的人保护苏宁霜和百姓，分散潜入太行山，寻冉瞻会合，延续北安火种。诸位，北安存亡，汉家气运尽在此举。胜则北安永固，汉登长明；败则我谢燕与城同训，不负诸云。干！将军，去年新垦地今春已全部下种，若天公作美，秋后收获，至少可补足城中30%口粮。屯田是根本，不可松懈，但要小心胡达依附有袭扰。周虎的游骑放出去200里，周边100里内胡骑绝迹，100里外小谷赤豪遭遇时有发生。忽有伤亡，石虎退后，后赵重心似在攻略幽蓟，对我北安暂取守势。但边境摩擦未断，守势怕是憋着下一波更大的。我们不能等，从明日起，抽调部分精锐，以狩猎、巡边为名，轮番出塞。目标：清扫100里至150里内，以杀伤有生力量，掠夺牲畜，解救被掳汉民为主。要让胡人知道，北安不是只挨打不还手的刺猬，是会主动示人的狼。江南最新消息，苏家主母病情加重，苏家内部为夺家主之位和商路控制权，已势同水火。其三子苏文焕欲借会稽于氏之力上位，即极力促成其妹与于氏嫡子的婚事。嫁妆涉及我母嫁妆中的几处江南产业。你的打算？阻止这门婚事，至少不能让他们那么顺利拿到那几处产业。产业是我母亲的遗物，我必须拿回。而搅乱苏于两家的联姻，能让苏家内斗更剧，也为我后续行事创造机会。需要我做什么？钱财，需要一笔干净的钱，在江南运作，收买关键人物，制造事端。可以，每月我从宫中额外拨给你一笔专用款项，数额拟定，只需告知我大数。如何运作，我不过问，只要你确保不影响北安大局，且手脚干净。明霜谨记，复仇是我私事，绝不敢因私废公。此事若成，所得江南产业与商路，愿半数归于北安。那是后话，记住，你的安全第一。北安可以没有那些产业，不能没有苏内务令。另外，谢先生自江南有信来，提及江东局势微妙，琅琊王与门阀俱虞，王盾、王导兄弟权重。他提醒我们，与江南往来需更加谨慎。随信送来一批新书和一批治疗伤患的药材，已入库。将军，按您说的，加钢法是制的，虽然废品率高，但成了的。刀口极刃，不易卷刃，就是费工费料。好刀，费工费料不怕，优先供应精锐和军官，有功当赏。王伯，医者救命，功德无量。除了伤病，更要防时疫，尤其是人畜聚集，要定下规矩，注意饮水洁净，污物处理。此事你与内务府协同办理，需要钱粮人力，直说。北安自身进入平稳发展期，人口渐稳，军事有战力，
农业在恢复，手工业起步，系统日进约1300钱，财政压力大减，稳住了，但远远不够，必须更快的积攒力量。或许该在商路上多下功夫了。谢坤的渠道不能只用来传递书信和少量物资。去纵全年，城内新增人口700余，现存粮可支1年，库中银钱充裕，通过南线购入药材、书籍、蔗糖等物，输出皮货、药材，少量铁器，略有盈余。我劝役3000，皆可战。屯田兵5000，农闲操练，守城无虞。边境态势，后赵似与辽东慕容越冲突加剧，西线压力稍缓，但仍不可松懈。很好，北安已初步站稳。然居安思危，我们的目标不是偏安一隅。赵师傅，从明岁起，除了常备军，要着手编练一支1000人规模的拓产精锐，装备、训练、补给皆按最高标准，作为未来的破阵尖雕。继续，必要时可以帮那位主母一把，让她走得安心些。这都1天了，怎么还没动静？急死个人！急什么？当年我娘生我，折腾了3天。稳婆说了，脉象平稳，定然无事。你且安心，等收拾一下。冉战，恭喜了。将军，您是北安之主，是我冉家恩人，这孩子，请您赐个名。此子生于北安，承汉家血脉，当有捍卫华夏之志，哀悯众生之苦。但名一个敏字，冉敏。冉敏，我儿冉敏，谢主公赐名，此子将来必为主公，为北安效死力。北安不再是我出来时只为活命的草台班子，也不再是仅靠血勇苦撑的战争堡垒。它有了制度，有了传承，有了人口，有了军队，有了内外纵横的脉络，更有了希望。人口过万，城防出库，军力可用，内外略定，是时候了。乱世的火不能只在我们北安一处烧，是时候让这火烧得更旺些，照亮更远的地方了。诸位兄弟，安息！北安在，汉旗在，你们流的血，北安军民永志不忘。此役，我军阵亡3427人，重伤残废900余人，百姓死伤逾千，城墙损毁17处，民房焚毁3成，存粮仅需1月，箭矢、火油、雷石等守城物资，实不存一。能战之兵仅余1200，且人人带伤，需立即补充兵员，修复城墙。石虎虽退，但游骑仍在100里内活动。我军斥候损失惨重，外围情报几近断绝，又虾又龙，敌人在100里内活动，北安城却看不到。末将愿带队出城，猎杀胡骑，重开耳目。冉瞻，你的任务是养伤。周虎，收缩斥候范围，以城墙30里为界，建立烽燧。赵师傅，城墙修复是第一要务，全城青壮由你统一调配，日夜赶工。苏宁霜，粮食实行最严配给，优先保障伤兵和筑城民夫，同时
以我的名义发布征召令和求贤令。征召令，征召令，凡北安境内15岁以上、50岁以下男子，无中计者，皆须登记，分批参加军事操练。优秀者补入战兵。求贤令，不问出身，但有一技之长，识字算术、打铁、木工、医术、养马、铸成，皆可来投。核实后授田宅，免赋役，量才任用。我知道很难，但这一仗告诉我们，守是守不住的。我们必须比胡人更快的恢复，更强的壮大。城墙要修，但人心和人才是更坚固的城墙。执行吧。小老儿会坐水车，也会修城防器械，可会制弩？这个未曾，但若有图样，或可一试。记下，木工有经验，可试阵器械。带他去将作营找赵师傅。在下略通金疮及伤寒食疫。王伯，这位交给你考教。晚生李俊，略通堪舆算学。此图乃晚生粤语勘探员所绘，于风帅设置，屯田入水，会有些许裨益。捡到宝了。李先生大才，请随我来。将军，此乃李俊先生精于堪舆算学，这是他所绘周边地势图。好图。李先生可知，我欲在城外增设3处屯田点，何处近河？然地势低矮易涝，此处平坦，然缺水源。唯此处背风向阳，坡下有暗河脉迹象。若开渠云水，或凿井，可得良田数百顷。且地势略高，可兼作前哨。与我所见略同。李先生，可愿为我北安屯田都尉，主管勘地、水利、营田诸事？故所愿也，不敢情耳。然郡有一请，屯田须民，然民有一句，不愿离城，请将军许我3点：一、屯田点筑垒自卫；二、屯民所获，头年自留70%，3年后与城中同税；三、准我招募流民，单独编户，许其自治。3点要求，每一条都要相当大的自主权。可，但我也有3条：一、所筑垒寨需符合城防规事，守军由我指派；二、自治不可北违北安基本律令；三、3年后需向北安输送至少300合格兵员。如何？将军明鉴。成交。将军请看，按此进度，秋前可完成第1期屋舍与壕沟，已招募流民400余户，皆按将军要求登记造册，10户1甲，编练民兵。很好。水源如何？已塔明2处泉眼，凿井3处，出水量丰足，引水灌溉足够。将军，西边50里发现小股胡骑踪迹，约100人，像是游骑，看方向不像是冲咱们，倒像是在搜索什么。搜索？可有汉人村落遭袭？暂时没有，但这股胡尘行踪诡秘，昼伏夜出，不像寻常掠边。派精锐斥候盯死他们，加强戒备。谢上郎君密信，江东朝廷对北安力抗石虎之事已有详报，王导态度暧昧，但王敦似对将军颇为赞赏，言北地将主。王干的赞赏比敌视更麻烦，此人野心勃勃，他想招揽我为外援，还是想借刀杀人？告诉谢上，谨言慎行，不必替我说话。苏家那边，既然苏文谦已稳，那几处江南产业可以开始逐步接手了。记住，要慢要稳，不要引起当地官府注意。明白。还有一事，我们在并州与幽州交界处的眼线回报，段部鲜卑与宇文部鲜卑冲突加剧，慕容穆提似乎也在向东扩张，后赵北方并不安稳。胡人之间亦非铁板一派，这是个机会。或许我们该让周虎的游骑再往外走走，看看能不能给这些胡人之间添把柴。
是胡人。但那些汉子看兵刃和阵型，像是晋军溃兵，能认出是哪部分的吗？看不真切，但打法硬朗，像是边军老祖。黑牛带人从左侧摸下去，周虎右翼，冉真跟我从正面压下去救人。多谢元首，诸位是？北安谢燕，阁下是？可是大败石虎的北安谢将军。末将韩乾，原并州刺史刘坤帐下军司幕。刘使君殉国后，我等流落至此，遭胡虏追杀。原来是刘公麾下壮士，失敬。诸位可愿随我回北安？别的不敢说，一口安稳饭吃，一块打葫芦的地盘，谢某还是能给得起的。谢将军高义，韩乾及麾下47名兄弟，愿效犬马之劳，只求他人为刘使国，为死难的弟兄百姓向葫芦讨还血偿。好，从今往后，你们就是北安军的人了。韩司马，你先任校尉，这些兄弟仍由你统领，暂补入赵铁山将军麾下。我们先回城。将军，末将在秉州时，曾听闻后赵内部石勒与石虎虽为叔侄，但嫌隙已深。石虎此人骄横暴虐，石勒亦多有不满。且石虎此番兵败北安，损兵折将，空耗钱粮，回国后恐遭申斥。你是说，石虎可能短期内无力组织大军来攻？大军难，但小股精锐报复，不可不防。另外，末将还知一事：后赵在晋阳设有大型军器监和粮仓，守备并非无懈可攻，其守将与汤虎不睦。将军，江南急报，江东朝廷正式下诏，遣散骑侍郎谢尚为使者，持节北上，犒赏北安军民。使者已从剑客出发。韩校尉总会来，你提供的情报很有价值。周虎，加派战燧盯紧晋阳方向，特别是其粮道和军器间的守卫情况。赵师傅，冉瞻，整军备战，尤其是齐军，要能随时出动。苏宁霜，准备迎接朝廷使者事宜，务必周全，但不必奢华。诸位，石虎的余孽未除，朝廷的眼睛又看了过来。北安现在是进退皆需谨慎，但无论如何，我们自己的力量才是根本。练兵、积粮、筑城、揽财，一刻不能松懈。北安能否真正在这乱世立足，就看接下来的路了。散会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任务。谨遵将军之命。朝廷的征表是密堂，也可能是笔双。诸位，北安已稳，然偏居一隅，终非长久。我的定远策分3步。连，赵师傅，你亲自带队，向西、向北，主动接触那些尚在抵抗的汉人倭堡、流民帅，不必强求归附，可结为抗胡之盟，约定守望互助，情报共享。明白，软硬兼施。愿结盟的是朋友，暗通胡虏或想黑吃潮的，就地铲除。第2步，慎。苏宁霜，你通过南线商路和边境贸易网络，筛选可靠商人，以行商为掩护，向这些地区渗透。我们要知道那里发生了什么，谁掌权，民心向背。已在物色人选，可借江南苏家新得的部分商路灵物做掩护。第3步，点。连是网，慎是眼，点是钉。冉瞻，明年开春，你从军中挑选500最精锐的汉族，以剿匪、拓荒为名，分批遣出。目标是在这些交通要冲建立小型隐蔽的前哨据点，他们是北安伸向外面的触角，也是未来进攻的跳板。末将领命，定为主公扎下几颗牢靠的钉子。此计划耗时漫长，可能数年不见大效，且风险极高，但我们必须做。困守孤城，只有死路一条，唯有将根须悄悄扎出去，连接更多抵抗力量，北安才能真正成为基业。诸军可愿随我行此艰险长远之事？愿随将军，愿随将军。比前批稳，开弦也省力气。上城守
够用了。西县与张宝等7家倭保的盟约稳了，今年联手已打退3次胡骑掠边，东线也顺。渤海郡边缘，咱们已经控住一个小渔港，一片盐滩。南线那边，谢小郎君已加冠出仕，在还养为麾下为参军。前些日子还私下递了口信，问北安可需新的江南物产清单。谢上长大了，清单让人拟一份，书籍药材要救。再问问江南那边有没有懂水路善筑城的大将肯北来，钱不是问题。禀将军，江南600里加急，江东朝廷遣散骑侍郎谢尚为使，持节北上劳军，现已过淮水，不日即抵北安。使者言，奉天子诏，经表北安军民抗胡之功，犒赏3军。朝廷使者，还是谢尚亲自来？北安城主谢晏率北安军民忠勇果毅，屡挫凶锋，保境安民，扬我汉威，功在社稷，义感华夏，犒赏3军。臣北安谢晏领旨谢恩，吾皇万岁！北安军民必当竭尽全力抗胡守土，以待王师北定之日。万岁！万岁！谢将军，久违了。上奉父命，一本信，特来拜会。江南之务粗陋，望不嫌弃。谢侍郎一路辛苦，令尊高义，谢某于北安，永志不忘。谢将军，苏内史，朝廷征表是明亦是佳，今后北安一举一动，恐更入各方眼中。上此番来，除宣诏外，亦想亲眼看一看，这北安究竟如何？将军志向究竟何在？谢侍郎想看，我便直言。北安之治，初为活命，继为保种，如今是求存，进而辞强。在这胡骑环伺之地，仁义道德需刀剑守护。朝廷的力表，北安需要，此为正明。但北安的生存与发展，不能寄于江南一纸诏书。我的志向是让北安之光不只照亮一城一地，我要让这光照到更多还在葫芦铁蹄下呻吟的汉人身上。我要让这光成为钉在葫芦后背的一根刺。将军果然志存高远，家父没有看错人。江南偏安之心渐重，北地血火能惊醒几人？今日见北安渔民气象，方知华夏脊梁未曾全断。将军之志尚虽力薄，愿于江南尽其所能，为之回护、斡旋、输送所需。此非仅为先父一命，更为天下汉民。然前途艰险，万望将军慎之又慎。有谢侍郎此言，北安幸甚，北地汉民幸甚。前路虽险，我辈何惧？唯同心协力，共待天时。说。此子眼神清亮，骨骼雄健，他日必是国之栋梁。将军，珍重。北安，珍重。我们江南再会。这盏灯太小了，我们要给这乱世再添一把火。